外星人来了，真的来了，外星人真的来了。每天六点准时发片。哦，等下我还要修车，真的是烦呢、欸。先生怎么了？我被枪杀了。哎呦，是妹子。也许这是。你说什么？我说帮你止一下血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痛哦。犯人的特征。好吧，我去警察局好了。哎，不用给钱哦，不是要钱吗？好的。女衣服。好的，是娜娜，是娜娜。300。她声音好好听哦。变态啊，你们都变态。你叫是 Ratty 啊，没错吧？对啊，谢谢。哦，好的好的，谢谢，感谢你们过来，谢谢。哎，她是新的呢。以前是娜娜啊，现在又叫 Red Tea， 不就跟我的红茶同名字吗？什么什么帮派分子，管他去死，对不对？红茶姐姐才是最重要的。他们在干嘛呀？车坏掉了，然后我们就假装没办法动了。先生，你的车也坏了。对哦，你们叫车哦。然后我们修车，我们在修车工。哦，好的，那就一起等吧。可惜，为什么不是他自己来就好了呢？哦，警察来了。这边怎么了吗？车坏了。车坏了。车坏了。啊，衣服也是车坏了。对啊，车坏了，就是他。没有，是哪台车要修？后面、那个、这两台。两台都要。两台哦。嗯。啊，不然你们200块那个出车费平分好了，一人400啊。好的，好的。哎，是谁给我500的？红茶哦，红茶哦。没有啦，啊、你们两个、啊。我本来想说，我出了，但想想我比人家穷，算了，算了，先给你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啊，谢谢。啊，我先卖衣服。很想偷拍。算了，不要这样子，哦，不要这样。我跟你讲，我修车之前以前也是做医生的。青春的吧？做医生呢？对啊，我那时候专治小哥哦，小哥当哦。我问猪头医生看他认不认识好了。我问他说，这个你认识吗？哎，我为了你们呢，对不对？刚刚什么帮派我已经都忘记了，那个感觉我都不记得了。好啦，我听见了。好的。啊，我的车。撞到吗？对啊，好像又冒烟了，倒了。300块叫的，先回去忙吧。抱歉抱歉，又害你多花了一笔钱。感谢救命恩人。走了，妹子走了。好了，小心点了。感谢，拜拜。看来要找到 Sherry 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事情，因为你看刚刚的那个是小黑帮而已，结果就这么的凶。对不对？那如果是第一帮的话怎么办？现在最重要想办法，该怎么要到这个 Red T 的电话，对不对？其他都不重要了，关系死啊，其他都不重要了啊、哦！各位走，哎，所以他们刚刚也真够险的呢哦，就直接在这边埋伏呢哦。有嘞，我有一啊9400多块而已，还不够。等下我还故意挑衅他们。安若啊，你开店面我是袂当经过呢，奇怪呢。啊，我知道你搞怕嘛，俺得个头落开，个仙人跳啊呢。这个现在还可以买油桶吗？我看看。哎、欸，油桶300，好像比较便宜哎。油桶300，这个要加几公升？我看一下。豪宅在军营附近哦，真的、哦。这加满要多少？44，一公升是几块啊？一公升5块，5×20，哎，那这样比较便宜哦。加一下，军营右边的，好啊，那我们去看一下。哎，回地球啊你！啊不，回外太空啊你干嘛？你是真的人吗？你是刚下班是吧？哎，你别跑，哎，你别跑啦！我不会把你的行踪告诉 NASA 的，你等一下啦。Hello， 你要讲英语不 ？Hello， 你看他会跑步哎、欸，
他会跑步。啊，那 NPC 又被个炮戏啊、哦！你是不是市民？如果是，你要讲话，不然我要骑车撞你喽！你是不是刚拍电影拍完啊？欸、真的是 NPC 耶、欸！把这只拖到黑帮那边。来来来来来 ，follow with me，follow with me。快快快，我们把他拖到黑帮那边，然后让他进去打黑帮的人。来啦，这外小弟啦，外星小弟啦。哦，不要在惊到，不要帮忙哦，我在训练他哦，我在训练他哦，不要帮忙哦。啊！没啦，唔当啦，唔当啦！外星人攻击我喽！阿公安怎？你当作恁爸无细汉的呢？哼！哦，对吧？阿公啊，我有外星小弟啦，怎样？我就差没把幽浮叫下来而已啦。你不知道对面的据点就是幽浮馆吗？是不是？他不想跟我去了，可恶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我们快要到了，快要到，再往前走就到了，快点，快点！啊靠！他外头想西瓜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睡啦，小弟 ，Let's go。死了怎么办呢？就说报告政府，有外星人入侵啊！这个真的很屌哎、欸！我等下冲进据点，然后把他关在里面，然后我们就跑走这样子。然后那些黑帮就说：“我靠，这三小啊！”没错，这就是我三小的小弟，怎么样？这样子，快到了，在900多公尺，我们就快到了。啊，应该要带去那个医院啊，对不对？带去医院找那个 Red T 啊，说 Red T 救我，外星人来追我了。他说你太美丽，想要把你抓走，我奋不顾身把他只身引诱来这边，你快点，快点，大家来抓他 ，Red T， 你看我为了你，对不对？哎呦，好像也行得通哎，我看我们还是不要去惹是生非好了，我们把他带去医院好了，说。Red T， 我来了。哥，我不要去据点了。你们跟我说医院往哪个方向走？左边还是右边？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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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帮我打！不要帮我打！不要帮我打！他说怎么会有这个？耶、yeah! ！走吧，我们去找 Red T。啊，不在就白费，没关系，不在再把他拉回来。后面的外星人听着，在700公尺就到了，你给我跑起来啊你！不要抓他！不要！我跟你讲啊，以后若要老兄弟哦，安怎老你敢知？我着去路边哦，甲过来路人拢甲抢嘞，然后带几关走去拒绝。安怎？你白小弟就是遮济啦，安怎啦？有在条甲我拍啦。两个路人说：“靠，这三小，各位，我们到了哦。”等下我进去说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这个戏就到了。过马路。好多人哦！救命啊！外星人来了！哎、欸，他怎么被敲死了？哎，门外有人被敲死了！救我！外星人入侵了！什么外星人？哪里？在哪？但是我没看到他、欸。没看到外星人啊？啊！傻小刘总！啊！这个外星人来了！这人是不是？这个人是怎样？外星人来了！啊，原来不同步哦！太可怕了！你好，真的有外星人！我拍给你们看，你们看哦，你们看，你看外星人，你看他打我，你看！哎呦，真的呢！撒毁啦！你可能八字太重看不到了，他好痛哦。Let's go。哇！快啊！外星人来了，真的来了！外星人真的来了！我打他，他在哪？他在门外。你们看，你们看，哇！哎呦！外星人呢？出来了。打他哎、欸！你看，他在打我，你看。真的有人在打。哎，怎么都你被打？跳起来了！笑死，在干嘛？哦，我叫救护。你是三小哦？对啊。哎，为什么你被打？没有，外星人一直追着我。
先生怎么了？我被外星人打、啊。可是我没有看到啊，你是不是毒吃太多、啊？我真的没有，真的有。哎、欸，他阿健，这毒吃太多，交给你啊。毒吃太多了，吃太多了。